好，下面呢，我们就开始学习儿童马甲的这个编织方法。那我用的针号呢是 3.5 号的针，你也可以 3.25 号的针都可以。然后所用的线材呢，我是用的这个牌子的线材 Vintage Baby 啊，这个呢它是含 50% 的毛，然后呢可以机洗。那么下面啊，我织的这款儿童这个马甲，大概两岁宝宝穿的。那下面我们就开始吧，我们来起针。首先呢，打一个活结，打个活结，右手拿针穿进线套里来。穿进线套里来以后，这种起针看方法呢稍微复杂一点啊，我演示给朋友们看。首先右手拿针穿进左手的这个针套里来，织出一针，织出一针以后呢，这一点啊也是比较容易，然后这个针在上头，我们绕线，然后转针，再绕线，把这个从线套里挑出来，啊，这是一针。我们慢慢来演示，看了吗？从上边往下绕到下边这个针上，然后转针，把右边这个针放到下边来，然后绕线，还是从上边绕过来，再把从这个针套里头呢，把线给挑出来，啊。紧接着我们绕线，然后转针，再绕线，挑出来。好，注意啊，每针结束的时候呢，这个针是在上边的，然后绕线，转针，再绕线，挑出来，绕线，转针，再绕线，挑出来，绕线，看了吗？转针，再绕线，挑出来。我们就用这样子的方法，看织得的起得的这个边边是一个小辫子针，特别适合织这个马甲的这个边缘，这样比较这个看着这个结构比较结实挺脱啊。我们继续绕线转针，绕线挑出来，这个左棒针上有多少针，那我们就起了多少针。很快我们把针起完，绕线转针挑出来，绕线转针再绕线挑出来，用这样的方法很快我们就起好了12针。我们把这个第12针穿回到我们左棒针上来啊，这就是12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2针。我们今天织的呢是前一片的那个三角的部位。这个起针这是起好了，看这个辫子针是不是挺漂亮的。然后我们紧接着我们织第一行，第一行呢我们织一行下针啊，很快我们讲这一行织完，好，翻转织物第二行。好，第二行呢我们看一下，第二行我们就挑下来不织啊，这是反针，那我们把线套放在上头，这样子挑下来，挑下来以后把线套拿下来，我们依然织一行的这个下针，好，我们很快把这一行织完了。
这是第二行翻转之物啊，第三行，第三行呢，那我们就开始加针了。那我们在什么位置加针呢？我们现在一共是12针啊，那一二三，这是6针，这边是6针，我们在这个位置啊，中间的位置开始加针，这样才使得织得的前片是一个 V 字形。好，我们继续，第一针依然挑下来不织，线在针上，然后把线拿下来啊，织下针。四针、五针、六针，然后我们在这儿加一针啊，一针、两针、三针、四针、五针、六针。好，我们翻转织物继续。这是第四行，我们依然第一针挑下来不织，然后拿下来一。把这一行不加不减把它织完，织一行的下针，看了吗？这是我们加针的这个部位，加针的部位你不要直接这样子挑出来，它会有一个洞，你要从这儿扭一下，这样子哎，加出来它这个洞洞就小，对吧？我们继续，这一行都是下针。好，翻转织物，从这行开始呢，我们现在是加了一针，那就是13针，13针一边6针，中间有一针，在这一针的两边依次的往上加，这样才会出现一个 V 字形。好，我们继续，这是第五行，拿下来以后注意这个边啊，线套你不要太松，这样边边织出来的才好看。三针、四针、五针、六针，我们又来到了加针的地方。好，我们继续。我们呢，记住就好，就是这边起头的时候织6针，我们就开始加针。好，我们继续，第一针挑下来不织。拿下来把线，然后一针啊，这是三针、四针、五针、六针，这时候我们在奇数行啊，织完6针就开始在这儿加针，中间呢正常织，这边剩6针的时候呢我们也加针，记住在两侧开始加针，中间保持正常织就好了。针四针、五针、六针，好，翻转织物，这一行我们依然不加不减啊，再演示一下，第一针挑下来不织，然后织一行的下针，很快我们把这一行织完，在这里记住呢，就是不是以中心点加针，是从两侧啊各保留6针开始加针。好，我们翻转织物再演示一下加针啊，第一针挑下来不织，这是第二针、第三针、第四针、第五针、第六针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加一针，这是奇数行，然后中间正常织。我没有听明白你的意思，请再。这是6针，我们再织一针，然后又开始了加针，在6针的这个两边保留6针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开始加针。好，我们就用这样子的方法依次的啊，往两边往上开始加针，我们一直织到什么时候呢？这针上一共有41针。好，我们继续啊，记住啊，当绳在这边的时候实际上就是不加不减，等你
翻转织物到这边的时候，那我们就开始加针，这样你就好记。有的时候织织吧，在追追剧，有的时候就忘了哪行加针没加针啊。那我一看啊，绳在这边，我不加不减，我就直接织就好了，织一行下针。再有，你也能感觉到，因为你刚加完针嘛，你能感觉到。你看，我们织到这儿的时候，我们就知道啊，这针是我上一行刚加过的，所以不加不减，直接织过来。好，翻转织物，啊，继续。绳在这边了，我又开始加针了。很快我们织到了这一行，第31行。这一行呢，我在最后一次加针，我们很快将这一行织完，那么在这针上就有41针了。41针以后，我们接下来讲。好，我们看这边剩6针，最后一次加针，再绕一个套上去。好，我们这行一织完，这已经是41针了，那我们再织一行不加不减。第一针绕下来，然后继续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这41针啊已经织完了。那么我重复一遍，底下起了12针，起了12针以后呢，然后加了一针，加了一针以后，在一针的这个两边开始往上加针。加针过程当中呢，始终保持每边是6针，然后就在这个位置上往上加，一直加，加到针上有41针的时候，我们下面呢就开始另外的一个织法。另外的织法就在这个前门襟上边啊，它有麻花针啊，那我们来示范一下。这节课我们就示范到这儿吧，下节课我们示范下边的前襟部分怎么编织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朋友们再见。